在娱乐圈中有这样一种演员，演了很多知名的片子，却总是记不住他的名字，但每当他出场的时候，总能记住他那张写满戏的脸。于艾磊就是其中一个。作为演员，他出道已有20多年，塑造了几十个大大小小的角色，出演了许多知名作品。但有演技也不缺乏好作品的于艾磊，却始终缺少一个大火的机会，甚至大部分人只记得住他作品的名字。于艾磊因此也成为了娱乐圈中有名的神配角，配角有时候往往比主角更为出色。于艾磊就将这句话完美的诠释了起来。他很少当主角，大多数的作品都是以配角身份出现，但他那精湛的演技和主演一来一回的对手戏，总能让人印象深刻。今天就让我们走进于艾磊的世界，了解了解这位神配角有着怎样的演艺历程。但真正让于艾磊走入观众视线的还是2014年的《白日焰火》。在电影《白日焰火》中，于艾磊饰演的角色是王队长，是主演廖凡身边的得力助手。这个角色不是主角，却间接性的推动了整个剧情的发展，是他察觉出廖凡和桂纶镁之间不寻常的情愫，也是他第一个意识到了嫌疑人的踪迹。他和主演之间一来一回的演技拉扯，将整个气氛推向了一个高潮点，让观众看得紧张不已。那天就不该让你上我车。谁让咱们俩是哥们儿的？这也不是戒酒的办法，你别搅局啊。谁说我要戒酒了？凭借在该片中的精彩表现，他获得了第12届长春电影节最佳男配角的提名。通过这部电影，于艾磊的片约渐渐多了起来，也开始在业内小有名气。他也接连出演了许多知名作品，例如《解救吴先生》中的绑匪，《亲爱的》中的民警。这些戏份不多的龙套角色，在于艾磊的演绎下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在业内还有一个关于于艾磊的传说，那就是看完剧本，如果有个角色想来想去想不到找谁演合适的话，那就是找于艾磊，因为他演出来的往往都是对的。
虽然出道多年，于爱玲饰演的角色大部分都是配角，但她所演的配角无论戏份多少，往往都会对剧情走向起到重要影响。在电影《解救吴先生》中，于爱玲饰演了一个大反派，在片中和天王刘德华有着诸多对手戏，但面对刘德华，于爱玲完全没有紧绷的感觉，反而是放松和享受的。她在片中表演出的自卑和冷血，让人看了一眼就难忘。于爱玲大多数都饰演一些反面人物，痞子、杀手、小偷，于爱玲都演过，但每个角色她都演出了自己的味道。出于对剧本的严格和挑剔，她几乎没演过烂戏。在生活最潦倒的时候，他还在挑剧本，本着不好的剧本绝对不演的想法，即使当年他的口袋里只剩下四毛钱，站在北京的夜中心祝愿于爱玲在今后的日子塑造出更多优秀的作品。姚卫，原来有一事不明，右相赐你锦绣前程，太子你也反，偏要豁出性命去救一个被右相赐死的婢女，究竟为何？莫非有人指使你？